大家好，我是雷达。那我们来介绍一下雷达狙击场的使用功能。那其实昨天就更新了还蛮多资讯的，比如说，我直接带大家看好了。比如这边背景本来就比较稍微花俏一点，就是有打雷闪电那种感觉。然后这边就是会多一个竖线，就是等一下会介绍给大家看。然后点位嘛，然后就是会有音效，然后提示音，涨的时候会有声音，跌的时候会有声音，然后还有个人交易记录，所以这个首页你们往下可以自己去逛看看。像这个，就比如说你输入之后，就直接带入个股嘛，然后它就会有相关的点位跳出来，然后这边就会有跳水位、交界，然后跟嘎空，然后到这边就有说它的一个就是刚刚看一下，所以你们点进去的话，你们这一块会是一个，比如这边就会有当天的大盘贵买跟台积电，然后这边是你们的订阅的资料，然后这边会有比如说嘎空位的音效，对，你们可以设一下音效，然后这是跳水位，然后交界就是中间嘛，就在中间，然后这边有音效，比如说下雨天，雨声，这边就是如果真的有无聊的时候可以听也可以啦，还蛮长的。然后比如说还有海浪声，那打开，这要打开哦。好，你自己听。然后比如说牛市的话，背景会变红色的，就会比较慷慨激昂一点。对，如果你在做多的时候，这时候就比较嗨嘛，因为可能要锁涨停的这样。好，如果是熊市的话，就变绿色嘛，因为在空嘛，或者是库存在赔钱的时候，感觉比较诡异啊。好，这不是重点。然后推波这两天没有推波，因为今天在测试它即时报价的功能。然后这边的话就是一样盘前产业嘛，然后这边自选股就是这边如果更新完，这边就会有最新，但是还没更新。然后这边比如说如果你是光盛，你就点进去，那它就会连到个股的产业分类，就下面很多。OK，那你可以直接加入自选，比如说我随便加一个好智邦，加入自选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等一下去看自选，就可以把它收起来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就是你想要，比如说你今天想要找一档股票，比如说随便抓一档，我来看一下，随便抓一档，比如说抓一个今天稍微强一点点的，今天有强的嘛？哦，今天电容好像强一点，我们抓光宝科好了，2301，比如说你抓2301，然后这边查询，然后其实这边就会看一下，好，这边就可以加入自选。OK，它这边有显示嘛，比如说电脑周边页这样子。好，你加入自选之后，它就会跳到你的下面这一排都是你的自选股。OK，你当天要盯的。那这边比如说你看哦，假设我们刚刚是加哪一档？光宝科嘛。好，那这个时候它竖线不这边哦，它这边竖线跑出来，刚刚是抓智邦，所以这边就是搜寻一下，就是重新整理一下，那它的竖线就会跑出来。然后这边智邦，因为它会有，就是如果我们有开那个什么，就是提醒的时候，它就会跳它的声音，因为它比较接近嘛，它比较接近交界的时候，对。然后光宝科的话，因为它过交界了，所以到时候应该会有就一个开盘价啦，开盘价跟最低跟最高，你们可以去直接用单一数线去看。好，那再来这对账单就是随便 key 啦，就是看你们想要 key 的时候，就是比如说你今天假设你今天是赚钱好了，今天629，假设你今天赚了5000块，那你比如说操作心得就是比如说空安国，举例，你安国今天跌嘛，126没有过，好，那它这边就会记录进去，然后这边空安国。那或者是你今天，比如说你可以打多一点啊，因为我是还没有打过，你就看你要记录什么，就复盘这样。然后这边就是会有长条图嘛，
那长沙图就是红的都是赚的，绿的是赔的。然后你看，如果这边都是红的，代表你最近都在赚钱。那累积盈亏这边关掉，累积盈亏的话，这边就是看你的折线图，看就是一样就是，我来看一下，如果是绿的，应该也会变绿色。比如说我来新增一下，比如说今天亏了，要负我要打负哦，8888。等下我把那个先关掉，正常应该就不会有声音，不然就要整个关掉。好，这边就变负了 ，OK。好，所以就变绿色，你赔钱就变绿色，整体赔钱就会变绿色。OK，好，我删掉，绿色不好看。好，那再来这边的话，其实今天有它，比如说刚刚有一个怎么讲，它会跳出一个，如果你在这个视窗的话，它会跳一个，我看一下提醒好了。刚刚比如说智邦嘛，它这边就会跳出来，然后就关键交界。那这时候如果你是指定它的时候，你就会看，它是从哪边到哪边，关键交界在上面还是下面？那你看啊，像西华，等一下我先讲完。像智邦，它是在交界下面，它可能那这时候你就要去考虑的是，可能这边会在调整了，看是往这个方向还是往这个方向，你就要顺势去做。那所以如果是往右边的话，这边代表是交界遇到压力嘛，像今天智远就是啊，智远在这边，所以今天智远是你们去看智远，今天它是撞到交界没有过，应该是讲又跌破交界。我找一下哦，我看一下智远，要不然我们看比较弱的好了。这里智远，你们看智远，它今天210.5嘛，所以它今天这边上去，这边210.5，好上去到213，好，这时候你去看哦，我把它关掉。其实它致远上去之后，其实你要留意的是，上面的压力就是直接到轧空位。OK，这边比较密集的压力，这边有一个轧空位，这边还有一个压。那这边有时候我没有标出来啦，就是所以可以看到时候要不要标一个小数字，像这样子，我怕会太挤，所以它没有过嘛，那你就是等于是你在跌破的时候可以考虑去空。那像华龙也是，华龙今天是，你看到华龙今天68.6是交界，那高点在74.3。你看到它的高点这边是不是轧空位74.7，所以它一早先上去，它没有到74.7，所以那边我说是大压嘛，所以它这个点下去，这边就会找这个支撑，那这个支撑我没有，这边没有显示，我看一下华荣的位置5328，它现在去抓还是会抓在前一天的8点半才会，我看一下哦。对华龙的，你看到华龙这边其实67的轧空位的下一个，没有，它这边可能已经抓入，我看一下哦，它今天交界在，它今天跳水在66嘛，早上我有提到，所以它今天交界在65.7啦，那我直接抓66，那它现在的位置应该是在56.5。所以它已经更新位置了哦。OK， 这已经是今天的位置。它今天低点是56.5嘛？不，它今天低点是我看一下这个63.5，你们看一下。那可能5点就更新了，5点半，63.5跟74.3。OK， 所以它明天的位置就出来了。OK， 所以这个时候你看这边会有解释嘛？比如说轧空位有说就是多方最强攻击目标，然后建议操作就是站稳。突破站稳可以追多啦，那如果冲高后快速回跌，就是假突破就可以做空，跟今天华龙有点像。OK， 然后这边盘中扫描的话，它这边会扫前一天，比如前一天是6月26，就扫前一天涨停的，那这边就去留意。那我说如果这边你看这边中线今天涨停嘛，那这边就一直闪，因为它已经过了轧空位。OK， 那如果其他的离比较远，你就不用管它。那如果这边离跳水位比较近，你就可以考虑的是什么？你要么看它要不要跌破去空，那要么就是那边会是一个强支撑。
OK，就是反正你就在关键点位去做，然后再来这边有一个复盘，就是它今天有跳的，就是比如说轧空位跳水位，那你看今天都在交界附近，所以今天盘其实是比较整体来讲，你看这个边，你看这边应该也是可以知道它是稍微比较盘整的、那跳水位比较多。那轧空位今天我不太确定它跳出来的怎么讲，就是好像也没有全跳，我感觉没有全跳。对，那其实你去看，如果假设今天比如说利基店，那今天我是看到利基店，所以我加入自选嘛，所以你看到利基店这个时候交界在80，对不对？看一下交界在80的位置，先确定一下它今天这边80.1嘛，所以它今天是不是跌破？所以利基店我们看一下，它今天中午的时候，看一下今天一早就没有啊，也不是一早，就是大概中午那边就没有网络，所以非常的麻烦。到现在也是没有网络，我来看看哦。OK，好，看一下利基店哦。利基店它今天这个位置，它80交界嘛，所以你看到它80跌破是一开始过去80有到82，那它是今天的轧空位在哪边？在83.6，你就去抓嘛。你就比如说它今天跳出来，你说83.6，它其实也没有到，那中间其实也没有位置，那就代表什么意思？就代表不够强。不够强的时候，你这边就是你的防守点，如果想要空的话，它这边其实离得太远，那所以除非你敢追啦，比如说你可以去留意它的位置，它这边82.3跟83.6其实有13T，我觉得太远，对，那可能就可能就保守就不会去做，因为到这个位置你也不知道它上去还是下来。但是如果你80.1跌破的时候，你就知道它顺势往下的时候，因为80.1大概这边这个80.3，所以就是这条白色线破的时候，基本上就下去了。OK，那交界破，那这边78.9，今天收盘嘛，那其实有到77.6。OK，77.6这个位置。好，那大概我看一下、还有比如说复盘，那这复盘就是你们盘后可以自己去看，就是比如说你加入自选之后，看他今天怎么走。OK，今天还有，但这个348也不知道为什么没有跳出它的那个，像今天亚翔也是跳轧空位，所以其实还蛮强的。然后建测是碰跳水位，所以你去看轧空位跟跳水位，你就大概知道那档股票今天是强还是弱，就用数线看比较快啊。反正你这个灯是绿色，就即时报价代表它是跌的嘛。那红色，你看像国巨就是在平盘附近，就是比较黏，因为今天有提到1140嘛，1040，所以它就是比较中性的，就是不涨也没有跌，就是盘整。对，然后再来致远也是在平盘附近，那这边是绿的。那亚翔就是过轧空位923这边，拿上去就955，OK 就会比较强。那建测今天有到这边的位置可能要留意，可能要再算一下啦，可能要自己再去重算一下，因为这边它已经更新位置了。应该是讲说，我这边我觉得我可能到时候要再更新，就是这边要有它的还是要有点位，会比较漂亮。然后因为这边为什么会有小数？因为就是算出来的，所以它基本上它可能要看要不要直接进位啦。但是我觉得应该，反正你抓整数就好了。那如果比如说96，你像这种就是直接进位嘛，就是3300，类似这样子。那西华也是啊，西华今天有点弱，西华今天跌停，所以你看哦，你看西华今天高点77.2，对不对？这边77.2，然后低点77.2，所以77.2有可能在这个位置哦。我们先看一下盘前，因为竖线这边没有。
我来看一下啊，768、691、768，昨天的，就来这里找768、69.1、76.8，因为像期货它目前还没有更新，所以你就是说，如果你应该讲你要找，因为你输入代号它会直接更新。那如果就是你现在要找，比如说已经跳的嘛，因为你现在输入就是今天的，那你就要找，你单纯只是想要找，比如说期货的或者是之前的价位点位的时候，你就直接输入最高最低跟收盘价就好了。OK， 你看哦，所以它的位置这边可以直接复制，好，复制给大家看。然后我放在一个记事本好了，等我一下哦。我放在先回来看一下它的位置，西华。看一下，记事本。好，你们看了，我刚刚复制对不对？我复制了，所以你这边把它贴上。所以它这边其实，如果你要放到群组也是 OK。所以你看哦，这边我把它放大一点点。编辑，妈，记事本这是800年没有用了。哦，OK，拉大一点点。好，你们看位置哦。今天西华，我们看一下今天西华。其实我也还在看它到底，看它的那个功能有没有什么问题。今天高点77.2嘛，所以这边77.2，交界在75，所以75有过。那你下一个其实就是79.5了。通常啊，这种盘其实如果你发现个股没有过压，甚至没有去撞压，都相对弱。所以就是说，你这边下去其实跌破平盘就可以空了。那你空下去，第一个是不是在71.5？所以它应该你看哦，它的位置71.5就会是这个位置。这个到时候再更新上去。比如说第一个有没有支撑交界下面第一个这边应该是71.5 ，OK， 那跳水位71嘛，所以这边有一个跳水在71跟71.5这边，我觉得要有数字才比较好确认，因为我不知道它会不会乱跑。那下来是不是第二卖点是不是69？OK， 那它今天收在哪边？它今天收在69.2，所以它直接找到最后一个支撑69.2那个位置。OK， 所以到时候可能会把这些点位也标在数线上。那你们看，就是比如说你们如果开网页的话，网页是这样，但其实有时候可能会比较小，你就自己放大缩小就好了。我按 Ctrl， 然后滑鼠去调，因为这样可能怕太小了。那如果你想要看大一点，因为现在录影就放大一点给大家看。OK， 大概就是这样。基本上，然后会跳推波，就是如果怎么讲，就是自选股会跳推波，就是我有盘前找标有影片的部分，这边会跳推波，在这边，因为今天就一直跳安国，然后就一直在交界跌破，然后跳到跳水位去，其他还好，其他的还 OK，光盛今天也没有强上去，那统兴也是，细光子今天都弱弱的，那博磊今天有先嘎上去，对，那日月光也没有强上去，都是在交界附近。那神盾安国也是没有过高，反而这两只有点弱，其他的没有到很弱，就是今天光是还是有人做多嘛，还是但是直到1645啦，比较弱一点点。那统兴做多，我觉得可能也不会假设跌也不会赔太多，那但是就涨的没有到非常多。博磊有人赚，然后日月光我觉得也还 OK，因为它达到611嘛。你看日月光底的，我看一下哦，日月光这边
它今天有到632，但是我今天有提到633过才会强，但是没有这么强。OK， 那就在这边整理啊。好，那博瑞有到145了，冲过去就下来，所以它这边其实也站不稳，但是后面下去。统芯有到195的样子。OK，那光盛到1600很撑嘛，然后有到1645，所以其实它都没有碰点啊。我觉得这种量没有碰到点，其实相对弱或者相对强。这种没有量，其实应该讲比较就是会整理连盘这样子。OK，然后这边到时候我可能再看，因为自选股你比如说它这是预设的排序嘛，那比如说我按一个轧空位，它就会找一个离轧空位比较近的。OK，但是你看它盘中是因为今天盘中我没办法试，因为你现在在调，盘后再调，其实它就不会动了。跳水位，还会，哦，那可以，因为我昨天试不会动。OK，比如说交界，你看哪一个离交界比较近？比如说你就把，比如说你看嘛，到时候我会放成交量进去啦，再把成交量放进去，就是比如说这些股票你觉得好像还不错的，或者是比如说它在嘎空位的，那你就把它加入。这档是什么？3481，我加看，为什么3481没有跳出来？它这边应该也是3481。光电业好，这边要重新整理哦。我找一下3481是哪一档，它这边就会跳。警示，3481是什么？为什么它不跳？哦，群创为什么没有那个？所以你看到今天群创强吗？今天好像比较强一点点，对不对？它跟友达还是早登嘛。你看哦，群创这边，群创低点63.5嘛，所以它今天没有去碰轧空位，那可能就在这个附近就是支撑，因为我说跳水，没有去碰跳水位啦，跳水位是大撑嘛。OK，那你这边过去66.7在哪边？可能这66.5嘛。OK，这边上去之后下来没有跌破，这边66.9，这边下去有跌破，但还是66。如果守个整数，其实轧空位，这边69.3啊，69.3可能是这个位置哦，我来猜，我们来确认一下，把它关掉。你看哦，群创的位置，这时候你就要去找它的最高最低嘛。我们抓一下哦，70.96465，70.96465。70.96465。OK，那你看一下，一样它的位置，我把它一键复制，好到刚刚的记事本。你看哦，这个位置我们再去看一下它的走势，69.3，所以这个第一个卖解，第一个压力是不是69.5？所以它没有过嘛。但它这边63.5，其实第一个第一个支撑跌破，其实这边应该很快啦，这边应该你看这个就好了，大概64左右，所以它等于64这边算还蛮撑的哦。可是64没有点位嘛，那没有点位，那你第一个就只能看平盘了。所以也就是说，它这边撑上去，没有去碰跳水位的时候，等一下60，等一下我要确定它的时间点。它今天这样子，我刚刚看的位置不是在刚刚跳水在哪边？群创的跳水位在62.7。我再看一次哦。如果我等一下输入3481是62.7，代表它这边又更新了。确定一下，3481，这边有点缩小，3481，小一点，不然全部挤在一起。好，你带进去，然后这边群创，好，
这边有群创嘛？但这边不知道为什么没有显示。好，你看哦，那这边，这边还是34816.2.7，对吧？它这边62.7，那也就是我整理一下，那它已经更新了。它这个不是现在，它这个竖线已经是明天的点位了。OK，所以它有可能要确定一下时间，说不定收盘就，我觉得如你们有用的可以再定一下，看它那个竖线的变化。比如说你随便定一个，比如说你就放自选嘛，比如说大盘，因为我记得今天大盘的位置好像不是这一个、我来看一下哦，今天大盘的位置，我来找一下截图。哦，这边44987嘛，今天跳水在43271，这边没有变。44966，没有变，见鬼了！我重新整理，可能就变了。哦，变了。哦，那我知道了，就是你这边如果没有更新，就是昨天应该讲今天盘中的点位，但是如果你现在加的就是新的点位，就是明天的点位了。所以你看，因为今天的加权指数在交界黄色交界嘛，在44987，但现在已经是45030了，所以它等于是收在交界下面。OK，那所以我觉得可能就是要等那个等那个怎么讲，就是应该盘后啦，我觉得盘后收盘1点半甚至2点半那边可能就要留意，点就会更新哦，因为基本上会抓到收盘价，收盘价就是等于是当天的最高价、最低价跟收盘都有了。OK，所以这边可以再留意看看。好，那大概就是这样子。你们如果有问题可以再跟我说，因为我也还在研究，就看有什么地方比较需要更新。好，那就先这样子哦。你们如果想要试那个什么如果这边有一个 A 方案的视角，A 方案就差比较多啦，因为 A 方案你下去看，其实这边还是有，其实它还是有复盘，A 方案还是会有复盘。OK，就是当天的，你还是可以加，不过它那边差别就是，哎、看一下要 A 方案视角，你没办法加到自选股，没有这边自选股跟产业跟盘中扫描都没有办法。对，那就可以看。那但是我还是要给那个啦，个人对账单，因为你们如果真的如果做的不多啦，想要做的股票，你就是可以自己输入这边，因为它这边还是可以带。OK，这边我觉得还蛮方便，因为之前不能带嘛。对，那现在有，就是我说最麻烦就是即时报价。对，那你们可以在无聊可以玩看看啊。我觉得，对，就试看看吧。希望对大家有帮助哦。那就先这样子哦，拜拜。